Hello， 大家好，又过了一周哦。那我们下周的这个活动呢，又即将到来了。那究竟在11月4号到11月10号有哪些活动，以及宝可梦我们该注意呢？都会在今天的影片呢跟大家做个分享哦。那我们就开始吧。首先的话呢，要跟大家说的就是你看到这支影片的时候呢，要注意的事情就是我们超级巨化的耿鬼呢，即将在今天晚上的8点呢，暂时离开我们的 Pokemon Go 了。所以如果你还没有抓到高 IV 或是异圣版本的这个耿鬼的话呢，可以再把握最后的时间哦。目前这个超级巨化的耿鬼应该是变得蛮好打的啦，所以大家可以再把握最后的几个小时好好再冲刺一下哦。那其实在11月3号还会截止的这个活动呢，有我们这个 GO 对战周末，这个呢也是在11月3号的晚上11点59分呢会截止。那这个图呢也要感谢 Pokemon GO 这样的制图哦。同时的话呢，就活动期间可以参加的对战呢可以增加为20组。那这次的这个 GO 对战周末呢，其实也是有开放相关的免费限时调查或是付费限时调查的。免费限时调查的话呢，主要的奖励的话可以获得3个神奇糖果以及1个特殊招式学习，还有一个欧尼奥鞋哦。那如果是付费的限时调查呢，主要是可以获得除了大量的星辰以外呢，还有3个 XL 的神奇糖果，3个神奇糖果，还有一个星星沙子的碎片哦。所以大家可以好好把握剩下的时间呢，把这个免费限时调查给它挑战完成，来获得相关的奖励哦。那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下周的相关活动哦。下周的第一个活动呢，主要就是我们这个丰收节。那它登场时间呢是在11月7号到11月12号。相关的这个活动奖励加码内容呢，主要是第一个是捕捉宝可梦时获得的糖果可以加倍，所以有点延续这个万圣节的感觉哦。第二个呢是遇见异色南瓜精的这个几率呢也可以提升。活动期间药草幼儿模组可以吸引不同的宝可梦哦，包括椰蛋树、阿罗拉的样子、卡比兽、南瓜精和迷你服哦。同时的话就是受到药草模组吸引的南瓜精会比地图上的南瓜精有更高几率呢可以抓到它是特大尺寸的哦，那就给这个如果有在收集尺寸的这个同学呢来当做一个参考。那另外的话呢，就是在这个丰收节在地图上可以遇见的宝可梦呢，有走路草、蛋蛋、剑子草、向日种子、大奶罐、蛇纹熊、绝绝兔、南瓜精的各种尺寸，以及迷你服还有南瓜精的特大尺寸哦。那在这个丰收节的时间呢，我们其实还有个主要的活动呢，就是我们11月的社群日哦，它的时间呢是在11月10号。那这次11月的社群日的主要宝可梦呢是我们这个猴怪。那猴怪呢其实可以进化成我们这个火爆猴哦，或是气势猴。这次这个社群日呢，它其实也有相关这个特别招式哦。这个特别招式呢叫做愤怒之拳，所以只要在活动期间内将猴怪进化成火爆猴或是气势猴的话呢，就可以学到这个特殊招式愤怒之拳哦。那愤怒之拳在训练家的对战呢是50威力，并可以使攻击力提升一级哦，算是还蛮猛的一个招式啊。那道馆跟团体战呢是100威力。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周这个聚焦时刻，下周这个聚焦时刻的时间呢是在星期二的晚上6点到7点，时间是在11月5号。主要的宝可梦呢是我们这个溜溜糖球，搭配的效果呢是传说宝可梦获得的这个糖果加倍哦。所以如果在万圣节期间呢你有抓到很多这个宝可梦的话，记得好好把握下周的时间，把它传送给博士，获得大量的这个糖果。不知道看到这边你觉得如何呢？觉得不错的话可以动动手指订阅起来。另外的话呢，就是我的频道现在有新增会员集聚，赶紧加入会员，支持我创作更多攻略相关内容哦。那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下周的这个传说团体战哦。下周主要登场的这个传说宝可梦呢，是我们这个洛奇亚，它的时间会从11月4号一路到11月18号，同时也是可以捕抓到它的异色色为形态的。它的异色呢，其实就是肚子啊跟眼睛啊会变成有点桃红色系的一个感觉哦。那这次洛奇亚，我们如果完成挑战并捕捉到它呢，是可以有相关这个特殊招式气旋攻击哦。那气旋攻击呢其实是蛮强的一个招式哦，它在训练家对战呢是带有180威力，并有机会呢提升这个使用者的攻击力。那同时的话在道馆和团体战呢也是180威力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在下周的这个团战时间，那当然呢下周的这个团战时间就是我们这个洛奇亚为主哦，它的时间会是在下周三11月6号的晚上6点到7点。那主角宝可梦呢就是我们这个洛奇亚，到时候就会登场在各大道馆上面。那官方这次在团战时间的时候还有个小小的加码哦，就是在11月份的这个团战时间，只要在现场传说团体战成功捕捉宝可梦，注意是现场哦，所以如果是远距的话没有办法，就可以保证获得一颗神奇 XL 糖果哦。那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下周的这个超级团体战。下周的这个超级团体战呢就会是以我们这个超级雷电兽为主，那登场时间呢会是从11月4号一路到11月11号，大
概是一个礼拜的这个时间。那在11月份的这个周末暗影团体战呢，主要就会是以我们这个暗影水军为主啦。那同时的话也是有开放异色设围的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在11月会登场的这个集聚对战哦。11月主要我们会遇到的这个集聚对战呢，有集聚化的妙蛙种子、集聚化的小火龙、集聚化杰尼龟，还有集聚化敲音猴、集聚化岩兔儿以及集聚化的泪眼蜥蜴。它会一路从11月1号持续到12月3号。同时的话，官方其实有推出一个新的模式，叫做集聚星期一哦，就是在每个星期一的晚上6点到7点呢，会有大量的这个集聚宝可梦登场。但是第一个集聚星期一它的登场时间呢是在11月11号，所以是在下下周哦，大家这个要特别注意一下哦。所以在11月11号的星期一晚上6点到7点，大概一个小时的时间呢，就会有大量这个集聚化的小火龙呢登场在我们这个集聚的能量点哦。那以上呢大概就是下周11月4号到11月10号相关的活动内容啦。那不知道你们最期待捕抓哪只宝可梦，以及你们最期待参加哪一个活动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哦，我们可以一起交流交流讨论讨论哦。那谢谢你看到这边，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一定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哦。那我们就下集再见咯，大家拜拜。